金门大桥的壮丽，渔人码头的热闹，九曲花街的弯道，叮当作响的缆车。旧金山，一座新旧交融的城市，也是许多留学生和创业者的心之所向。16个小时之后，我们终于抵达了旧金山。虽然我没有在这个城市居住过，但是它对我来说也是非常特别的。除了在大学时期经常在这里转机，我弟弟还有很多好朋友也在这里生活，所以我每次来美国，这里都是必经之处。如果有一个平行世界，我不是当演员，很有可能我现在也在这里生活。That's the cable car. It's finally arriving. 我们现在乘搭的是 Power High 路线的手动操作缆车，现在是一个上坡，但是之后会有一个很长的下坡，直通渔人码头，然后让我们看到旧金山的海景。我虽然来过旧金山很多次，但是这是我第一次乘搭他们的 Cable Car， 因为我自己晕眩症的问题，任何跟车有关的，我基本上都会避免。这次就坐上这个旧金山最具有文化代表之一的 Cable Car， 一览这个城市的风貌。哇，下我给你转个视角。哇，你看，现在直通下去，好酷啊！到终点喽，现在抵达了 Fisherman's Wharf， 也就是旧金山的渔人码头。哇，好帅，拍很好。我眼前已经摆满一整桌的美食，当然有我们渔人码头最著名的2道菜——珍宝蟹，还有 clam chowder with sourdough bread。那么多好吃的，我邀请了2个非常重要的人过来陪我一起享用美食。Hello, long time no see。好久不见。好久不见。坐吧。这是我的亲弟弟孙庚。Hello。然后这是 Andy 曾家，是我的大学时期最好的朋友。我已经1年多没有见到我弟弟了，他一整年都在忙着他新开的一个公司，所以非常的累。你可以看到他脸上的黑眼圈，我感觉他长得比我更着急。然后Andy 他跟我们家是非常有渊源的，首先跟我成为了最要好的朋友嘛。然后他踏入社会工作了好几年之后呢，也有这个缘分，就在帮我弟弟打工。你帮他打工，什么感觉啊？我们只有在大学的时候一起上过一门课。是。我觉得让我重新了解了庚。He's a very capable man。谢谢捧场。你们会有就是创业有关的焦虑吗？有吧，我们就是生意毕竟是要赚钱的嘛，你要有顾客，你要提供价值，就是跟演戏是一样的。我觉得我的情况就是一开始当演员就是等于在创业，一直在那边找钱，找钱就跟找机会是一样的，竞争很强嘛，就是经常会有很多不在你可以控制的范围里面的事情，然后你需要去把控，怎么样做出最好的选择。感同身受。就大学期间啊，对于自己的事业会有比较明确的规划，但现在就是真的很难。你问我明年在干嘛，我也不知道。找到角色真的很困难，每一部戏都是要自己去争取。我二哥他从小对于艺术方面还是比较有天分的，但是同样的，我觉得他也是一个比较务实的一个人，就是很难想象他会想要当一个演员。他是那种就是做决定之前会比较深思熟虑。所以当他说他想要当演员的时候，他可能也想了很久，然后才会做出这样子的决定。而且我跟我3弟是最像的。我们在中学的初级学院的时候都在那个华乐团嘛，他也是拉二胡的，所以走的路还是挺像的。当时候想要来美国读书，其实主要是因为想读计算机，然后觉得如果可以跟哥哥在一个学校的话，其实也挺好的，他可以相当于照顾一下我。然后我觉得你们家有这个 hard working 的 gene， 那是比较适合拼搏，是肯定是遗传的。我们爸妈就是这样，很拼，工作起来啊，真的是那种拼命三郎。
我觉得说真的啊，每一个行业都会很累，没有任何工作是简单的。娱乐圈啊，它不是一个跟我自身性格或者是成长环境匹配度非常高的一个行业。但是只要你有这方面的热忱，我还是坚持继续下去，因为演戏它是一个让我能够快乐的事情。我打心里非常为你骄傲，你是我认识的唯一的 celebrity plus 就是 is my best friend in college。希望你越来越好，然后拍戏太辛苦了的话要多休息。听到了，也希望你在创业的时候不要太累，一定要照顾好自己。我感觉每一次能够跟我大学朋友见面的机会啊，它都像是在看一面镜子，因为从他们这个非常不同的世界观，能够照亮或者点醒自己缺失或者是遗忘的一部分吧。出国玩的时候啊，我未必会去他们的唐人街，但是如果在一个地方住，我一定会到唐人街去了解一下那边最好吃的是什么。那来到唐人街一定要吃点心，来尝一下味道。唐人街吃的用的，它都比较符合我在新加坡的生活方式嘛。我记得那个时候我在纽约实习，可能每隔1-2周都会去一下唐人街。去找那边的华人帮我剪头发，最经典的就是洗跟剪。有熟悉的声音，顺便看一下。Hi. Hello. Welcome. Oh wow, super cool. I didn't expect to find a Chinese instrument store here. Yes. How long has this store been around for? Ooh, we've been here more than 50 years. This is my father, regional owner. He's 95 and a half now, so. Oh wow. Like, it's a bit interesting because you have traditional Chinese instruments on one side, and then I see a lot of like electric instruments. Because we have to be a little different to compete with the Chinese stores. Promoting Chinese instrument, we allow people to try out the guzheng. We allow people to play the yongkam. Uncle, how old when you started playing the erhu? Before I play violin, Oh, violin. When do you start playing the violin? 20 years old, That's like 75 years ago. And then when do you start learning to play this? 3 years. 2 years ago, he had a stroke, so movement of his finger wasn't as good as before. So playing the erhu maybe is easier. Yeah. You can play it? Let me see if I know the song. “音乐确实成为了我们2个之间的语言。他会给我前面几个音，我就会陪他一起拉，然后你就可以看到他脸上露出笑容。其实音乐啊，共鸣啊、和弦啊、音色啊，他们这些都是音乐里面的词汇吧。所以我跟 Uncle Kenneth 也产生了这样一种共鸣。Before that, I played primarily this and then picked up the violin. How come you quit violin? Oh, I played this first. And Why? then violin. Why? I like Chinese culture. I like Chinese tradition. They made me feel very connected to culture. Music is like it's a hobby of mine. Oh. You get good future. Well, Uncle, I think you're a huge inspiration. I want to be more like you when I get older. Just pick up instruments whenever I like. You know, in Chinese we always say 活到老学到老. Yeah, so I hope that I see that for myself when I am 70 or 80 or 90 like you.
Hey, Aiden. Hey, Long time no see. good to see you, man. How are you? I'm good. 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位是 Albert，他是我在大学时期非常好的一个兄弟。我们原先是一起在纽约实习的时候当了 housemate， 然后之后呢，他也就加入我那个时候的兄弟会 Lambda Phi Epsilon， 然后他其实是我的义弟。所以你今天叫我过来是想叫我去哪里？我今天想带你去一个地方叫 Golden Gate Fortune Cookie Factory. This is the oldest Chinatown in America, and this is a street that I've walked down many times, and I've always looked in to wonder like what they're doing in there. And plus, he snacks on them all the time. It's one of his favorite chips, so I feel like it would be a great opportunity for us to go see how fortune cookies are made. Hello. Smells really good. Hi. 你好，你好，你是这里的老板吗？我是这里，我们在这里63年，这个 machine 呢，63年的，好像古董一样。这个店就是一个 institution mini museum， 可以过来看怎么去做饼。等一下你们要体验一下，写个住户的字条，你做一个送给你们的。We can customize our own fortune cookie. Yes. Oh, super exciting. I want to try that. Fortune cookie， 你每次到美国的中餐厅吃完饭，他们都会送你一个这样的饼干。这个就是代表着这边 Chinese Americans 或者 Asian Americans 他们的文化的一部分。我特别喜欢吃 fortune cookie。虽然我们那边就是餐馆没有这样的一种习惯或者流行啊，但是每到了新年期间啊，你都可以去买这个一大袋的 fortune cookie。一个一个吃。一个一个吃。And I remember when I was young, right， 我就把这个当成薯片这样吃。It's hot, right? Yeah, it is so hot. 哦，要放在这里。他从以前啊，就做任何事情都是非常非常的细心，跟我不一样。我这种神经大条，做东西做大方向就行了。但是他是一个非常细心的人。Aiden's a very caring friend. He was there for me during the hard times in college and during the great times. In college, he recommended me to act in a Chinese language play. It really pushed my comfort zone and helped me develop my acting abilities, however poor they are, and then also have an opportunity to speak Chinese. Exchange. 看看你写的什么。You'll work everything out, and all your plans will fall into place. Thank you, bro. 看一下这写什么。1 million Instagram followers coming fast 。运气在演艺圈是非常重要的，但任何人都会比上不足，比下有余。You can always have more of it。但是哪怕他没有，在这个圈子，一个非常核心的东西就是要知道感恩，知恩图报，因为这个人跟你有缘分，然后他看到你的潜力。他愿意给你伸出一个橄榄枝，所以哪怕我自己觉得可能某一段时间运气不是很好，但运总能转的，人的根本才是最核心的。现在我在旧金山的机场，准备前往北卡。这是我毕业之后第一次重返我的校园，心里面是充满着期待。达勒姆也称为美国的 Bull City， 上个世纪因烟草工业而繁荣，如今因为杜克大学而闪耀。毕业8年，首度重返这座大学城，我好奇它的变化，更期待与过去的自己相遇。我身后呢，就是非常有标志性的杜克教堂。杜克教堂是1930年开建的，采用了新哥特式的建筑风格，后来也成为 Durham 的地标之一。来，我们看一下杜克学生必做的10件事，在 Sarah Purdue Gardens 边喝咖啡野餐。我虽然没有这么做，但是我有晚上去骑脚踏车。Cheskaskiville 我们也称为 Kville。看篮球比赛其实也是杜克学生文化的一部分之一，但是通宵排队抢篮球赛门票，我对篮球是一点兴趣都没有，所以这件没有做过。加入一个完全不了解的学生社团，我那个时候是加入了杜克唯一的亚裔兄弟会 Lambda Phi Epsilon， 这个我没有做过。去 National Museum of Art 看展，这个做过。在教堂台阶拍毕业照，这个做过。我们会在教堂前面拍兄弟会的群体照。毕业前攀爬杜克教堂钟楼，我没有做过。所以这一次我来到杜克，
就是要弥补这个遗憾，现在就去爬钟楼。哒哒哒哒哒哒，兴奋了。这个钟楼呢，总共有239个阶梯，所以就慢慢爬。我们的摄影大哥们都好辛苦，气喘吁吁。你越往上爬，它会越来越窄。哦，这里就可以看到钟。每天杜克到了下午5点，就会听得到这些钟。哦，要到了，要到了。啊，登顶了！这个就是杜克钟楼上面的风景，真的是360度都能看到。很多学生会在4年毕业前特地来爬一下钟楼，也算是一个里程碑，纪念一下这4年在学校度过的点点滴滴。我虽然没有在学校期间做到这件事情，但是7年后重返校园来爬钟楼，意义更重大。因为我觉得无论你经历什么，你都会保留一些遗憾。这些遗憾它也未必是坏事，它可能是回到那个地方的一个小小的借口，其实也是生活中小小的确幸吧。我大多数的课都是在 East Campus 上的，所以这个校园对我来讲充满着回忆。如果要追溯我演戏的开始，那其实就要说到 Acting 101。那时候一时兴起，决定上这门课，就在这栋楼的第2楼。我第一堂演技的课程就是在这里上的，同学们和老师都会坐在这一排，然后我们表演。所以那个时候我记得每一个礼拜都至少要读可能1到2个经典的美国话剧。Brody Theater， 我在大3还是大4那年参加了 Duke Asian American Theater Club， 然后我们在这里举办了一次话剧表演。这里是一个传统的 Black Box 剧场，那个时候舞台剧表演可能是我这一生当中 one of the first few ticketed performances。我记得刚开始演电视剧的时候，导演就跟我说：“哎，你之前是不是演舞台剧的？因为舞台剧的表演方式跟电视剧的表演方式很不一样，肢体上面的表达，它可能会稍微更大一点点。”回到新加坡这么多年，第一次演舞台剧也算是跟《Love 972》嘛。如果以后有机会，还是想重新认识一下这个类型的演戏。这里就是 Biddle Music Building， 然后我们现在要去拜访一个对我来讲很重要的导师。Hi. Hey, how are you? Hi, Professor Chu. Oh, it's been a So long long. time. It's my first time being back to Duke after 7 years. 7 years. Wow. Hi, Aiden. Nice to meet you. 我跟 Professor Koo 的渊源先开始是大1那一年，我搬进了 Pilgrim， 就是一个宿舍，它是我们那个宿舍的 faculty and residence， 它就会营造出一个让所有刚刚上大1的学生有一种 home away from home， 那个宿舍成为了他们在杜克的第一个家。我就在 Pilgrim and Aiden was in my dorm. Lucky me. 所以那个是缘分的开始。之后呢，我来到杜克，其实想要创办的一个音乐组织 ，and then we called it Duke Asian Music Ensemble at that time。它就结合了我们华人的华族音乐，还有西方的一些乐器，比如说小提琴。然后那个时候你要在学校创办一个组织，必须要有一个老师来当你的这个Advisor. club advisor， 所以就找到了 Professor Koo。
他也非常乐意来帮我们这个忙。因为很多Duke学生他们没有接触过中国音乐，让他们知道啊，他们这个中国的 culture 这些文化，他们非常的感动。在他们听完以后，那时候真是很不容易，因为那时候通过找钱，还要找人，找钱找人。你知不知道现在就是你走了以后，我就跟系里提出一个新的建议，我说咱们应该成立一个中国音乐的一个 ensemble， 所以现在有 Chinese Music Ensemble， 而且它是一个 official 的一个 course。哦，哇哦！每礼拜五下午他们聚在一起。Professor Koo 对我来讲就是一个很棒的老师，一直捍卫着这种老师对学生有的那种热忱和责任感。之前的一个 Interest Club Duke Asian Music Ensemble， 通过Professor Koo 的努力，能够以一个正式的 student program 传承下去啊，我当然是非常欣慰的。至少我在这里做的、付出的这些努力，然后可以影响到杜克的这整个环境嘛。我回去新加坡的时候，原先I was doing product management， 然后就刚好有人就是问我要不要演戏，然后我就去试了。前面1、2部演得特别差，然后他们就说这个人可能演不了戏，我就不服气，我就觉得，你越说我演不了，我就越想证明我可以做这份工作嘛。然后就演了一部电视电影之后呢，我就觉得其实这一个行业，这份工作我可以尝试，就是做下去。And then a few months after that， 我就转行。所以我真是非常高兴看到你今天能够这样，因为现在很多人总是想，大学毕业了我就可以有这个文凭，我有就可，谁都要雇我，没这个事。聪明的人多得要命，但是可以不怕艰苦，一步一步来，这样的人是不多的，这样的人就是最宝贵的。我真高兴你就是这样的人，哎呀。每一个你走过的地方、去过的国家，它都充满着当时的你的回忆吧。大一的我刚刚当完兵，非常忐忑的来这里上学，毕竟是第一次离开新加坡，肯定还是会有很多不知所措。现在回想起来，它就是你成长过程当中非常重要的一部分。